来，姐妹看好啊，这个汤不少，我给你再把固体物倒出来，你看一眼。诶，看好咱家的鸡爪子，我随便给你拿出来一个，姐妹们，是不是鸡脚筋、掌中宝全部都是保留的，都是这种脆嫩弹牙的啊？来，去骨留筋，保留掌中宝啊！鲜鸡爪现做现发的啊，每个鸡爪的上面都有那个鸡脚筋和掌中宝啊，给大家看一眼，不漂白不爆发，到嘴里一咬是 Q 嫩弹牙的，看看这筋和皮是颤颤歪歪的啊，贼脆啊！日常这种品质啊，你们买得40-50一斤，今天万万直播间23块8毛钱到手2斤，姐妹，为啥这么便宜？首播带货拉流量，过几天恢复原价，这个价格谁也承受不了几天。喜欢吃的今天赶上他直播间了，每人限购1单，全网没有的机制，所有平台随便搜啊，23块8到手2斤，1号链接库存没几单，大家拼手做。没有卫龙辣，宝宝，它就是辣椒，没有辣椒精、辣椒素，达不到爆辣。如果你特别喜欢吃辣，回家自己拌点辣椒油啊。个别地区有1块钱运费啊。来，左上角的蓝牙耳机我大家发了啊，没领耳机的大家领一下。还可以，就是不辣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家鸡爪子不是那种哇哇辣的，我们家的辣度就是这个辣椒泡出来的，没有辣椒精、辣椒素。1罐2斤，里边会有点汤，也会有辣椒，能接受再拍。日常拍过39的、49的和29块9的，你觉得划算你就拍。蒜香的、柠檬的辣度是一样的，宝宝。鸡爪跟我直播间的是一样的，我都是在直播间现拆的，姐妹儿。看一眼啊，这是刚拆的啊，带辣椒啊，带汤和辣椒还不少啊。你们之前买过29块9、39块9的，你们能接受那个品质，你们就闭眼入这个啊，姐妹。接受不了汤和辣椒的别拍，不是鸡爪子干乎的，就是2斤啊，带汤带辣椒挺好啊。有啥告诉你们啥，不糊弄你们。无骨鸡爪，不论你买39的、49的都带汤。我今天吃的是蒜香的，但我更推荐的是柠檬的。你们喜欢哪个拍哪个，或者你可以拍2个尝尝，好，哪个你喜欢，下次买哪个。我喜欢吃柠檬酸辣。23块8到手1罐2斤，3通1达加顺丰随机发，冷链发货，泡沫箱加冰袋啊。来，23块8到手2斤。你们之前如果买过这个无骨鸡爪吃的啊，跟买过29、39那个品质的啊，咱们只能超越它，不再照它次的啊。只有一个辣度。对，带汤带辣椒。有几个鸡脚查不出来，因为有大有小里边啊，大的呢就少，要是小的话就多几个。3通1达加顺丰冷链发货，随机发的啊。1罐是2斤。吧唧嘴真闹心，宝宝你可以换个直播间待啊，别影响你心情。来1号链接刷新去拍，姐妹。蒜香的和柠檬的辣度一样，品质一样，只不过是味道不一样。柠檬的比蒜香的多了一点那种就是水果的那个柠檬的清香味儿。你看这个鸡脚筋，个个都带着，脆嫩弹牙的那种。你们之前买过29块9和39块9的品质啊，姐妹，你们就闭眼去拍啊。这个跟那个29、39的品质是一样的啊，带汤带辣椒是2斤，不是刮鸡爪子2斤啊。来，库存又没有了，又没了。再拍不是再拍了，再加100单吧，来，再加100单。嗯。这个鸡爪子，姐妹们，我再次说明一下啊，我不是说的给你们品质打折，我的鸡爪子23块8，你们应该没有买过这个价格的，所以心里会存在疑问。我是用来拉流量的，我直播间现在流量低，我鸡爪子不赚佣金的话，29块9，破价是24块9，每人每单贴了1块钱，到手价格23块8。所以说，你买过39的、49的、29的，我的你就可以放心吃啊。来，带大家拆开一块啊，我给你们拆一个，3通1达加顺丰啊，姐妹们，随机发。对，冷链发货。你们买过39块9的和20拽出来了，拽吧。嗯，我今天吃的是蒜香酸辣，每天我吃的都是柠檬的，不会很辣啊，放心，不会很辣。出一罐啊！你们第一次来的别多拍，拍1罐先试试，姐妹，看看品质，看看口感啊，别多拍。这个鸡爪子有汤有辣椒，姐妹儿有啥说啥啊。